小偷！哎，我钱包！站住！哎，小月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哎，小马，别去了，危险！站住！小月，你别跑了！让开了，站住！左岸，小马，你知道不知道这个很危险？你这是谁？你给我站住！站住！叔叔，停车！你神经病啊！为一破钱包追我5条街。我爸说了，高3了，不要打架。我也对自己说，顾小满呀，顾小满，你不只是女侠，你还可以是淑女。但你让左岸看我像母夜叉一样追在你屁股后头。还有我的发卡，我精心准备的，看起来温柔可爱的发型。你唧唧歪歪什么呢？我说你们该死！小满，你终于回来了。哎，以后啊，一定要管好自己的东西。谢谢，今天真是太谢谢你了。没事儿，我们习武之人，路见不平，理应拔拳相助。谢谢，再见。小满，那个小偷呢？在巷子里躺着呢吧？可不止一个啊！我今天1对4，全部撂倒。厉害吧？你以后还是别做那么危险的事儿了。我知道，小月，你果然是我的好朋友。担心死了，让我看看哪受伤了没？没有，书包开了。什么？这东西呢？什么东西掉了吗？就是一个，一定是丢到那边去了。哎，什么东西啊？哎呀，哎，我不要面子的呀！看着呢。展月，你把东西还给我。什么东西？我不知道呀，不信你搜。没有吧？要不搜个身？哎，女孩子家的光天化日脱男生衣服不害臊，不害臊。你们2个给我闭嘴，一边待着。展月，你要是不把东西给我的话，你信不信我把你衣服给扒光？郭满，你不要脸！你才不要脸！哎，别摸了，作案！哎，想跑是吧？我早上看见左岸的车了，算时间，他现在应该在教室里坐好。你要是没挖我东西的话，为什么要喊左岸的名字？吴小满，变聪明了吗？猪脑花汤有作用了。你走喽！展月，你混蛋，你给我站住！他打不过你，我还跑不过你吗？我让一让！哎，让！展月，你混蛋，你给我站住！跑！哎，我让你跑，你还挺能跑啊你！看着呢，都看着呢。左岸，你还说左岸来了。
道怕了吧？我现在就告诉左岸，你日记本里第一页写的什么。愤怒的小鸟。我怎么连对不起都没说？结束了愉快的假期，新学期又开始了。顾小满，对于高三的同学们来说啊，顾小满，再过几个月，你们将走进高考的考场，不回话是不是？人生第一个重大考验和洗礼。和你说话。哎，日记本儿。要有分秒必争的意识。脚踏你这副认怂的样子，我还真没见过。没有事儿，没几个人看见，还没到世界末日呢啊！恶劣的事件，高三2班顾小满竟然当众撕了左岸同学的裤子，这是对校风校纪的严重挑衅。学校呢一定会严肃处理。在此，我呢郑重警告高3年级的同学，把你的心思啊都用在学习上。不关我的事儿啊，校长说的。小马，女流氓嘛！女流氓怎么了？女流氓，我大学吧出手，你们不也挺喜闻乐见的吗？你们应该谢谢顾小满。小马，哎呀，你别说了。有命到看吗？不是帮你的吗？左岸平时一副藐视众人的样子，整个中学有谁看得惯他？你不管是女侠还是女流氓，你都算为民除害。完了，左岸官方后援会，我还想入会呢。顾小满，姚啦，你很厉害嘛，你不是练散打的吗？什么时候改名叫顾超风，练上9阴白骨爪了？乔拉，大家都是同学，你要干嘛呀？哎呀，你别说。姚啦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。你还敢是故意的？你知不知道左岸在我们心中是多么的神圣而不可侵犯？你那什么了他，你必须向他道歉。道歉，只是道歉。不然呢？你以为我们跟你一样流氓吗？不过道歉也不是那么简单的。你今天让多少人看了左岸的笑话，你也应该尝一下那是什么滋味。所以你道歉的时候，必须让我们所有人都看到。而且如果左岸提出什么要求，你也必须做到。不就一条裤子吗？你们至于吗？你们？那你现在让我把你裤子撕了试试？来呀！你以为我不敢啊？哎，你们两个怎么突然吵起来了呀？姚拉，好，我答应你，我会当着大家的面，郑重地向左岸道歉的。这本来就是我的失误嘛。算你还有点诚意。左岸，你来的正好，顾小满要当着我们所有人的面给你道歉。不需要。左岸，我知道你不会和他一般见识，但这件事情是他做错了，就应该道歉，同时也让那些看笑话的人知道，这件事结束了。顾小满，诚意。哦，好，做。哎呀，左岸，你过分了啊！顾小满诚心诚意的跟你道歉，你摆张冷脸给谁看呢？这关你什么事啊，展越？顾小满的事儿就是我的事儿。那你替他道歉啊？你蹬鼻子上脸是不是啊？你以为学习好能考高分就能在学校横着走了？什么学霸呀，不就是书呆子吗？
以后你生活用考高分吗？你工作用考高分吗？大家说对不对啊？对啊，没错啊。哎，你们跟着起什么哄啊？你有没有听我说话呀？左岸，千错万错都是我的错，对不起，我是真心请求你原谅的。无聊。左岸，你个大男人，没有必要为了一点破事儿跟女生计较。我说过了，我不需要。左岸，我真的是一时失手。你把头抬起来。